各位好，这里是网络便利屋，我是 Thomas。本频道会为你分享各类有用的互联网及数字化工具的使用。今天我们的任务很简单，研究一下如何用剪映来调整声音的大小。你可能会觉得，声音大小谁不会调啊？剪映上面不是有直接调整的滑杆吗？但是你有没有遇见的直接调整声音之后会有爆音，声音会显得不自然，会很单薄，有失真的感觉呢？如果有，那么这一期的视频会给你更好的处理方式。首先，我们往剪映里面拖入一条视频，为了看起来更加直观一些，我们点右键，分离音频，把音频部分单独放在一个轨道里面，按空格键播放一下试试。各位好，这里是网络便利屋，我是 Lisa。本频道会听起来这段视频里面的声音的音量是比较小的。首先，我们可以直接对声音的大小进行调整。具体方式，选中这段声音，在屏幕右上角点击基础，然后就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个叫音量的选项，默认是0分贝 ，dB 是声音的单位，分贝。这里面显示的0分贝，并不是说声音的响度是0分贝，而是一个相对值，是相对于目前这段声音原本响度的加减关系。我们拖动滑杆，把它往右侧拉。首先可以看到后面的数值变大了，比如目前这里显示14，意思是我们把声音增大了14分贝。同时，我们发现在轨道上面，代表声音的这段素材，它显示的是一串条形图，用来表示声音大小的。我们发现条纹的高度也变大了。我们按空格键再播放一下。各位好，这里是网络便利屋，我是 Lisa。应该听出来了，现在声音明显比以前大一些了。这就是剪映里面最简单的把声音变大的方法，但是这还不够。如果你有一些类似调整声音的经验的话，你就会发现这种方式有很多问题。第一，调整出来的声音往往声音听起来会比较涩，听起来就不像电影、新闻里面的声音那么浑厚。总之就是感觉好像不太好听，又说不出为什么不好听。第二，有时候如果调整幅度过大，还会出现爆音的现象。特别是经过真正调整之后，如果在播放的时候把系统声音也开得大一些的话，就会明显感觉到声音失真了。所以一般我是不推荐使用这种方式来调整声音的。那要如何做呢？ Thomas 比较推荐的是通过叠加音效的方式来实现把声音调大，同时也能让声音听起来更加浑厚好听。这是一个快捷有效的方式，所以建议你现在就将这条视频点赞并收藏，这样等你过几天想要实践的时候，可以随时找到它。我们把刚才的声音素材的音量调回初始状态，也即0分贝，然后确保这条素材被选中，右键复制，然后把播放指针定位到这条素材最前面，右键粘贴。这样我们就把刚才的声音素材复制了一份，并且新的和旧的两条声音素材是完全叠加在一起的。因为它们的内容完全一样，所以叠加在一起就可以起到声音放大的效果，并且这种方式因为并没有经过算法的计算，而是声音的物理叠加，所以一般不会出现失真的情况。我们按空格键播放一下试试。各位好，这里是网络便利屋，是 Lisa。本频道会为你分享各类有用的互联网及感觉到了吗？声音已经比之前大了一些。如果觉得还不够，我们可以再重复一遍刚才的操作。再播放一下试试。各位好，这里是网络便利屋。听起来是不是声音明显变大了？ OK， 下一步我们通过叠加一些声音效果，让视频中的人声显得更加浑厚好听一些。我们选中这3个音轨中的第2个，右上角点击声音效果，选择场景音，在列表中选择水下。由于这3条声音素材是叠加在一起的，所以我们刚才的操作不会改变人声的内容，但是因为其中有一条音轨的音色变了，水下这个音色就是会让声音听起来混沌一些，你可以尝试一下。如果不进行叠加的话，单独一条音频选了这个效果会听不清。是网络便利屋，我是 Lisa。本频道会为你分享，但是经过跟原始声音叠加之后，不但发音很清晰，而且会更加浑厚。各类有用的互联网及数字化工具的使用。今天这一期视频，我们在选中第3条音频素材，还是右上角声音效果，场景音，这次选中麦霸。
麦霸这个声音效果这里就是模拟那种喊麦的感觉，它的特点就是声音的响度会变大，穿透力会比较强一些，但是不会变得失真。现在我们播放一下，听一下效果。在播放的过程中，我会依次将一些轨道静音，以便于大家可以听得出效果的对比。各位好，这里是网络便利屋，我是 Lisa。本频道会为你分享各类有用的互联网及数字化工具的使用。今天这一期视频 ，Lisa 会跟大家介绍3款可以在不同设备之间互传文件的软件，包括 PC、Mac、iPhone、安卓手机以及各类 Pad。这3款软件各有特色，同时也各自适合。好的，效果应该还是很明显的。首先，特别是原始音频与麦霸效果的叠加之后，声音明显更大，但是不会失真。如果是3条音频全部叠加，则增大效果更加明显。其次呢，原来的声音相对来说比较单薄，叠加之后还是会有一些低音和浑厚的效果。当然，如果你觉得效果不够明显，可以在应用这些效果的时候，通过滑感来做更细致的调节和尝试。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这里是网络便利屋，欢迎各位关注本频道，拜拜。